这是你们的头羊，叫什么？耳朵。村里的头羊啊。对对对。鲁多，你好。他还有点怕我们。对。没事没事，不要怕啊。绵羊就是多大了它？它叫什么名字来的？鲁多嘛。鲁多，哎，是一只绵羊啊，是这里的头羊哦。哇，这毛好厚哦。它多大了？今年6岁多吧。6岁多，它能长多大呢？它一般能长多大？20左右啊。对。啊，这里的绵羊多还是？